今天带你们看看，赶上海岛春季发海的这天，猜猜大海又给了各家各户哪些意想不到的惊喜？来看看谁来了？去干海呀！哎呀，我二姨这大风小小的，我们拿手机我都给你挂电话了。今儿个大哥哥，海岛11级大风去干海呀！哎呀，你这怎么不是冬天呐？这还行，走还行。我收拾啊！好。哎呦我，走，丽莎，快逼上逼近走啊！走啊！老师们们，你看看俺们家里红不红眼？刚才你看的不是那么形象，看不看？海岛今天报道11级大风，准备大部队去接海地的了。穿上久违的战靴，拿上战弓，出发了，老师们们。妈妈，拿没拿网报啊？拿了，有比我红眼的。二姨，今天适合唱什么歌？背包那个盆儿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今天据说那个大浪把海里全冲上海岸了，快！天都卸黑啊！哇，来好几辆车！哎呦啊，火速前进！哎呦我的妈呀！你看看这老心意，咱就是雪今天来的太匆忙了，眼镜都摘了，这能看懂什么？你雪？简直大吃了！哇塞，你看看，虽然没戴眼镜，还是比较眷顾我的。这是少都上耳了，看看，哇，不少。海岛的天冒一天口一天，你看，哎呦我，全冲上岸了。有一颗，这个大，你看老太太在这儿发了。再往这边看，这个一浪红眼了，一头已经满了。南草草，呀，你怪厉害了呀！大部队全部在这儿接啊！楠楠一会儿准备上海鸥那边应该是没有货。哇，真是好的，看，这上面2个都是好的。哇，这玩意有个大刺，哇，过了也多了。看。你就往里捡这个太多，也怪齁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今天的生蚝哈，一把一把的。你们总说能不能沉浸式罢了，我真沉浸式不了。今天谁来谁都跟楠楠一样，哎呦我的妈，齁的，发海了！妈，看这边有个活的大刺。你看看，这个大！哎呦我妈，老虎子跑我眼前来了。丽莎，这边还有个爱你的形状，说好，你看看爱你。哎呦我冒汗了。你小会儿看楠楠这东西。到这个时候哈，你们都不用往下走，你看下边全是大鱼。我们每年这块哈都会发几次海，发海是什么呢？就是说那个海浪把所有里面的生物全部哈冲到岸边上来了，看到了吗？这些泛白的啊，全部是在海底面，应该是过了老长时间了，从那里面被海浪全部给打上岸了，要不然它不会这么干净。刚想扔，挺刺儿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双包篮子，你看看，发财了！我手头现在扒了个坑，但是感觉过瘾。哎呦我的老家伙！哎，你看看这个漏了，不用来。丽莎，你是认真的吗？丽莎今儿又晃了，刚来不到10分钟，今天来赶海哈都没少赶。你看这里面。你捡了些大刺，哎呦我的妈呀！海滩上已经报圆了，你瞅瞅，哎呦我全是人！我去求个网报，刚刚被揭发了，求个网报。丽莎来了，往里倒。哎呦我，俺家这个大网包是装爆米裤子的，老大，装满都装起来，来瞅瞅。发财了，太多！你看到这
上一包包要满了。你看从里面发现了什么？大刺！老子们们，男的的巅峰时刻又回来了。此时我想唱首歌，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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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多了，你看看，哇，确实，看那个大刺，看，又一个大刺。今天扒了太过瘾了，我都不爱去陆老太太他们了，我只想在这儿扒了。你就是这样一刨，里面全是，你看，又一个大家伙。啊！潮水慢慢往下退了，应该是有海蛎的了。哇，喵！里边全是大刺。好哥哥，快接快接，这还有，哇，东西。要不说赶海还得带丽莎来。我靠，他这里竟然弄些大刺，这里面大刺全出来了。我看到了，这还有一个，哎呦哇，水有点凉啊。哇塞，这还有一个，看，哇，这又是好。都在犄角旮旯里，这大刺，哎呦妈呀！今天哈不止生蚝，连大刺都18了，这么老些。我都好拱入水里了，因为我没戴眼镜。看，再往这边看看啊，扭着看，这还有一个。哇塞，这还有一个！哎呀，这个东西呀，太过瘾了！哇，这边有个大的，这叫大刺。这边有个大刺，这个好像是个好的生蚝，真是！啊，这大家伙，我看教室这里面有没有？啊，没有。哇，有！我就知道他能站在教室里面，你就沿这个边儿走，那个大刺老了吗？这边还有一个。现在赶上海岛的活汛潮，你看这个潮水退的有多快。刚才我没看到，没裸露出来，大刺就出来了。哎呦，今天好在什么呢？就是你在表面舔就行，你不用怎么挖了，只要你眼神不动啊，定睛一看。这儿有个大生蚝，这么大，旁边还有小刺。哇塞，你看看，今天大海对咱们不薄吧？老姊妹们，今天让你们猜，我下面捂了个什么？看看呢，手掌刚落地，又一个大生蚝。有的时候啊，坏事情也不代表它完全是坏的。我今天没戴眼镜，没想到竟然这么些，比戴眼镜显得还多。看没看到？不断的有大货涌现出来，看，又一个大刺，又一个冒汗。咱们准备换个地。你看这边吃播了多好，哇塞！看，小块，我准备跟在树后面走，这老逼了。哇，这里边全是大刺呢，你看看。哎呀妈，好我的一个刺了。准备往下走了啊！还有2个，手拿不了了，拿不了了。哎，抠出来了！哎呦我，抠出来了，快！ Nice.